大家好，今天呢带来了大家期待已久的铝模施工工艺以及它的相关技术参数详解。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铝模，是吧？那我们首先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知识要点就是什么呀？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是什么呀？蓝色的杆儿，我们可以把它称之为立杆，对吧？立杆，我们也可以把它称之为什么呀？可调支撑，对不对？可调支撑。那现在有粉丝提出了疑问，说下面怎么没有扫地杆呀？大家来看一下，下面没有扫地杆，用不用设置啊？他这样做是不是错了呀？错了，其实没有，这个是不需要扫地杆的。那有人说横杆也没有啊，对不对？那也不需要设置，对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问题，有的粉丝提出了疑问，说老师，立杆与立杆之间的间距是多少啊？规范上要求不大于1.3米就可以。现在咱们来看一下铝模加固的一些相关技术参数。那我们首先看到的这个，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呀？我们称之为背楞。那背楞与背楞之间的间距不大于800，完全没有问题，对吧？那有人说，背楞的起步距离是多少呀？距地距离是多少呀？不大于300，完全没有问题，对吧？那现在有人问了，背楞距顶的距离是多少呀？规范要求最上一排背楞距顶内墙不大于700，外墙不大于300。那为了保证工程质量，这个项目采用的都是不大于300，是吧？现在呢，咱们再来看一下，木模板有对拉螺栓，铝模有没有啊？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铝模的对拉螺栓，对吧？丝杆、丝帽、垫片。那现在大家关心的是对拉螺栓，铝模的对拉螺栓，它的间距是多少呀？纵横距不大于800，为什么呀？背楞的间距是多少？800，对吧？所以说要相互相符的。那现在粉丝们关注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呀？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对拉螺栓丝杆它的直径应该是多少呀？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是多少啊？我们这个是直径18的，对吧？那它常规来说，它的直径都是18、22、27，大家知道了吧？这个就是我们铝模它自身加固的一个技术参数。那现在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呀？这个还叫不叫做背楞啊？大家思考一下，它叫做什么呀？它叫做套箍，对不对？我们也称之为柱箍，是不是？套箍、柱箍一个意思啊。它们之间的间距也是800、300、700，大家知道吧？完全符合规范要求。现在再跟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的斜支撑，对吧？斜支撑呢，来给个近镜头，下支撑、上支撑，对吧？大家看一下，它的作用是什么呀？两个加固，再一个保证它的垂直度。那斜支撑的间距是多少呢？不大于2米。那我们现在比较关心的问题就是铝模的自身加工尺寸该如何确定？来，我们来看一下。首先，铝模是由一块一块组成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是一块铝模，这是一块铝模，它自身的宽度呢是恒定的啊，咱们这个是500，600也可以，是吧？那它的高度我们需要综合确定、综合考虑。这个呢，一般厂家会出一个施工方案，根据我们的施工图纸、我们的层高。看到没有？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角膜，我们墙板顶端有角膜。那墙板顶端角膜它的尺寸一般是多少呢？它的尺寸一般是咱们2倍啊，2倍墙板它的宽度，对吧？也就是说，它是100乘100乘1米。角膜的作用是什么呀？墙板与楼板的转换连接处。那咱们现在再来看一下，
咱们现在看到的是什么呀？梁板，对不对？那梁板它的尺寸一般是多少呢？它上面也有角膜呀，梁和我们橡胶板也有一个转换的地方呀，对吧？减去角膜的高度就是我们梁铝模板的高度，它的长度那更好理解了，大家来看一下，它的长度就是1米，对不对？大家看一下1米啊，我们都是根据什么呀？都是根据图纸，那厂家会给我们出一个生化设计方案，给我们加工，是吧？那我们现在讲一下铝模的什么呀？铝模的优缺点。铝模的优点就是节省木材，节能减排。铝模的缺点是什么呀？造价过高。但有人现在提出了疑问，说王老师，我这一个项目有18层，我需要配几层铝模呀？我告诉大家，1层足矣。快拆体系啊，1层足矣。这个就是我们铝模它的优势所在。那有人问了，如果打完灰以后，浇筑完成了以后，我们的模板是怎么拆除的呢？对吧？我们先给大家来看一个东西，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啊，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好吧？我们先给大家埋一个伏笔，一会儿再告诉大家是什么。我们现在去看一下我们模板拆除完了以后的样子，好吧？走。咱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模板拆除完以后的样子，对吧？所有的立杆全部保留了，但是顶板模板不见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墙板模板，我们很好理解，第二天浇筑完，第二天就可以拆除，对吧？只要我们拆除模板的时候不损害混凝土表面，就是可以拆除的，是吧？那顶板呢？顶板模板大家看一下，只留下了我们的立杆、可调支撑，还有什么呀？还有咱们的早拆头，对不对？就是用这一个一个早拆头来支撑我们的顶板。那这些早拆头它的尺寸是多少呢？它和混凝土的接触面是10×20。现在跟大家讨论一个问题，也就是说，我们的顶板模板，我们使用铝模的情况下，几天可以拆除？大家在评论区讨论，好吧？刚才咱们跟大家看了一下模板拆除完以后的样子，那我们看到了2次结构的浇筑，对吧？来，咱们来看一下2次结构整体浇筑啊！大家看一下2次结构，这是整体浇筑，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我们的构造柱，这个就是我们的卫生间塑混凝土上盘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咱们的卫生间，是吧？往那边走一下镜头，大家看一下，对不对？给一个远景，来，车到那，车到这个方向，车到这个方向来，对，车到那个角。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我们的卫生间塑混凝土上盘坎构造柱，对吧？和我们的主体结构一体浇筑，